第一次读。宋维平是王维，玉竹将军取右贤，沙场走马向居延。遥知汉室萧关外，愁见孤城落日边。玉竹将军取右贤，沙场走马向居延。遥知汉室萧关外，愁见孤城落日边。第二次读。宋维平是王维，玉竹将军取右贤，沙场走马向居延，遥知汉室萧关外，愁见孤城落日边。